儿子加油！大家好，我是唐达古里巴赫达提汉，是托里县第一中学的英语老师，我在学生们中很有人气。接下来我带大家去看看我的课堂。我在国外留学了5年，毕业后回到家乡，考上了特岗教师。课堂40分钟，我们是互相尊重的师生。在学习过程中，我也有自己的创新的小游戏，活跃着课堂气氛。同学们，来，我们下面来做个游戏好吗？好。下面呢，我说一个句子，你们从第一个同学开始传到最后来告诉我这个同学给你传的是哪个单词或者是哪个句子。课下的时间，我们是打成一片的好朋友。孩子们有什么需要帮助的，都会来找我。妈妈回来啦！想你了，回来了。饭也做好了。谢谢。其实教育自己的孩子不比当老师轻松，因为对他们来说，妈妈就是他们撒娇的对象。这样行。好，那你学吧，我先去忙了啊。现在我给自己设立了一个必须要做的事情，那就是考上心理咨询师。我带的学生正处于刚进入青春期的年纪，我想有更专业的能力为孩子疏导敏感的情绪，建立自信，让他们用强大的内心走向更好的未来。